送给你们这首歌，叫做想见你想见你想见你。把你的手机拿出来，把你的闪光灯开亮，让我们看到今晚花莲最美的星海，好吗？当爱情已落成遗迹，又相信刻画成回忆，想念几个世纪才是刻骨铭心。若能回到冰河时期，多想把你抱进处理，你的笑多疗愈，让人生也苏醒。失去你的风景像座废墟，像失落文明，能否一场奇迹，一线生机，能不能又再一次相遇。想见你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我只想见你，穿越了千个万个世界线里，人海里相依，用尽了落在心机，推理爱情最难解答，你会不会你也和我一样在等待一句光。更迭了四季，人与旧物换过心意，永远不退流行是青涩的真心。未来先进科技无法模拟你拥抱暖意，如果另一个时空另一个身体，接下来副歌交给你们了，准备好了吗？想见你，用尽了落在心机，对你爱情最难解答，你会不会你也和我一样在等待一句我愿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我只想见你，穿越了千个万个时间线里，人海里相依，用尽了落在心机，对你爱情最难解答，你会不会你也和我一样在等待一句我不错过你的踪迹，会不会你也一样等待这一句我愿意。想你每个晨曦，想你每个表情，想你与每个平行走来的曲径相依，下个老辈子爱情，不错过你的踪迹，会不会你也一样等待这一句我愿意。谢谢。接下来我要让八三的团员来跟台下的各位打个招呼好吗？等一下，我希望台下可以给八三的团员们最热烈最大声的尖叫声好吗？首先为大家介绍舞台右后方团长小菊。嗨，各位花莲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 keyboard 手小菊。其实每年夏天啊，除了八三幺的生日趴之外，我最最最期待的就是来到花莲夏天嘉年华。而且今天是一个非常非常特别的日子，可以在情人节跟这么多人一起度过，非常非常开心。希望等一下你们都可以跟我们一起嗨到最后，好吗？
接着我们背手霸天。大家好，我是霸天。其实我本身也是花莲人，然后只是呢，我很少看到花莲有这么多人聚集在一起。对，那很感谢夏天嘉年华，让我每年夏天都可以回来看看这边。那今天是七夕，对不对？我看到台下很多孤男寡女们，对，不要放弃这个机会。孤男寡女。哎，不要想歪，好不好？认识一下，好不好？对，不要放弃这个机会。希望大家玩得开心，好吗？介绍我们的鼓手阿电。大家好。哇，刚大家说啊，台下有非常多孤男寡女，其实我觉得这样讲不对，因为我相信应该有非常多的粉丝们，他们的男朋友就站在台上。哎呦，懂撩哦，没有 ，OK。啊，就像刚，他们很开心，就像刚刚阿蒲说的，真的非常开心，每一年都可以来到花莲这边，谢谢现场，还有现场观众朋友，谢谢你们。啊，然后八三幺其实在接下来三天之后，我们就要在高雄开高雄巨蛋，有没有人会来的？那如果没有买到票的朋友，明年可以看看有没有办哈，有办的话就记得要来抢一下票这样子。然后今天最重要就是要跟大家说七夕情人节快乐。好，接下来介绍我们最会撩妹、七夕情人节每天都在过的吉他手刘碧。Hello， 花莲朋友，大家晚安，我是吉他手刘碧。阿电竟然说我是最会撩妹的。他刚刚已经先撩完一轮了之后再说我最会撩。不过呢，就是八月啊，真的是我们八三幺最多活动的日子，然后我们都在准备我们的生日趴。那我觉得非常开心，就是每年在这个时候呢都可以有一站是来花莲，而且会有这么多人在这里，而且今年真的非常特别，竟然是七夕情人节。其实就我所知，有蛮多朋友是看我们演唱会变成在一起的。对，那如果说呢，你现在还找不到你的那一个朋友的话呢，可以邀他一起来看我们的演唱会 ，OK？ 好，然后祝大家七夕情人节快乐，好吗？好了，那接下来介绍我们的主唱阿蒲。好的，好，我是主唱阿蒲。前面的朋友们尖叫声在哪里啊？后面的朋友尖叫声在哪里啊？对八三来说，每一年的夏天来到花莲，就像是一个每一定要做的事情一样。每一次夏天，我们都非常期待可以再次来到花莲跟你们一起玩。然后今天又是这么特别的日子，今天是七夕情人节，希望今天大家都可以度过非常美好的夜晚，好吗？还没有加入八三 IG 跟脸书的朋友们，赶快可以把你手机拿出来加入我们的 IG， 希望未来我们可以在更多现场看到你们，好吗？谢谢花莲的朋友，谢谢县长每一年都邀请我们来，谢谢全部来玩的你们。这首歌送给你们，让八三幺做你们的马子狗 ，Come on， 手举高，手都举起来 ，Come on， 不要我说什么，直到你们的时候跟我们一起唱哦，准备好了吗？当我说马子狗，你们说我汪汪，来，马子狗说汪汪汪。当我说马子狗，左边说我汪汪，来，马子狗汪汪汪。小菊说马子狗，你们说我汪汪，来，马子狗汪汪汪。最后一次马子狗坚强说我汪汪，来，马子狗汪。我为你做只马子狗，汪汪汪，好兄弟叫我都没空。马子狗，汪汪汪，去跟你走，陪你聊，和你蹦蹦蹦。Got no time to 看我的手臂，做你一辈子无波音。Oh， 我的 baby， 别再靠麦克风，我去卖给你，还是你要抱紧？
里，曾经排队被争吵，变身却成女友控。手机都开成不够，朋友说脑袋又多。哎呀呀呀！为你做只马子狗，哦哦哦，好兄弟叫我都没空。马子狗，哦哦哦，去跟你走，陪你聊，和你蹦蹦蹦，每天晚上和你蹦蹦蹦。谁说马子狗不能看到我爽就好了耶？我的钱不够，我不敢这么找我朋友借。若想吃高档肉，嘴里臭，一辈子当成钱。曾经是你瘦，还别再说。我被当成钱在揍，蛇蝎变，而且还很重。冰宝贝的谁也懂，吃不掉趁早还要空。谁说男人不会变坏？我的观念不能把我当天才。我是个忠诚的九零爱了回来 baby。为你打手，就是为你做只马子狗。我我我。我我我只跟你走，陪你聊，和你抱抱抱。马子狗，我我我，对你温柔到霸气外露。马子狗，我我我，只跟你走，陪你聊，和你抱抱抱。每天晚上和你抱抱抱，为你做只骄傲马子狗。我们是八三幺，非常开心再次来到花莲夏天嘉年华，希望未来每一年我们都可以再次来到花莲跟你们相见，好吗？